我总兵聚敌胜利，激战多时，我兵伤亡惨重，牡丹台一线，我总兵正与敌激战，魏总兵风声阿两军情形还不清楚。 司令官，到目前为止，只有平壤城西进攻还算顺利，大平江南岸和玄武门吕公不下，特别是马玉坤一军，是我军损失很大，小队长以下非此即杀。缩短战线，江城西的部队调往牡丹台一线，傍晚时分，务必拿下牡丹台。什么情况？大人，我人重兵围困玄武门。 左总兵怕是力不能敌啊，必须赶快派援军上去才行。哎呀，各营都已经调出去了，如何能援赴玄武门呢？不如叫左总兵速速率军回内城，快去！大人，可以调内城四营去援助左总兵啊！不行不行啊！万一敌人来攻内城，那岂不是全军覆没了？大人。 我人已调来城西的兵马，重兵围困玄武门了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就这样吧。命令城外各路人马速速赶回内城，去吧，就快点，快去呀！哎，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！ 没有了退路，你们，大人，你们很多人已经跟了我多年，有些兄弟已经先走了，他们走的正当正着，我也要。 我们绝不会给大人丢脸的。
共军统领左保贵是甲午战争中清军高级将领里为国捐躯的第一个人。哎，除了金条细软，别的都不要拿。快快快快点，那边，你们几个快点。是。传我的命令，立刻在七星门、静海门、大东门悬挂白旗，然后嘛，找一个朝鲜人，一定要找朝鲜人，以平安道司的名义，马上请求日秋停战。大人，马祖兵他们正在酣战，这时候给倭人送停战书，这能行吗？进内城了。不，大人，是雷声，要下雨了。要下雨了。下雨好，下雨好。秦军统帅叶志超致书司令官，请求我军按照万国公法停战。停战？依我看，秦国军队要求停战，很可能是缓兵之计。司令官高见，秦军非常有可能利用今夜的雷雨天气弃城逃走。马上传令，元山朔宁支队冒雨露营，今夜务必严加警戒，如放敌军逃走，格杀勿论。是。给我去备马，快点快点。叶大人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来，给你们啊，都给你们。想拿钱买路？少了吧，我身上就这么多了。要不你们跟我走，我一定好好重谢你们啊。不行，见马总兵去。走。哎呀，大人，马备好了。快把这些叛贼杀了。是。已经殉国了，我们不能再做无谓的牺牲啊！你想临阵脱逃，我宰了你！杀！压住！带走！撤！走！大人，大人，是非功过，朝廷自会明断，他是躲不过去的。